你也爱吃鸡呀？啊，鸡还是汤的多。骨头，那是一颗骨头，它掉了一颗骨头给它吃。汤锅有没有可能单纯的水？我觉得不是，就是上面小菜菜。你看那个狮子在吼哎。你看那是鬼。那他不在，在。你发狂了。我狮子发狂了。狮子，对，狮子发狂了。吓死我了！哦，还给我吃了，看到没有？我在地上，看到没有？啊？完了，我就是这个模式，你上我没啊？来，太高了！你看这个是不是？哦，三个，三个起来了。怎么全都肥了？看了，不看狮子了？不喜欢狮子啊？看老虎好不好？来，近距离拍水，嘿嘿，老虎来！天哪，好脏哦！两倍成功了吧？哇，这些快好像还在读书啊！那看狮子，狮子好像还动手术，狮子，快下来，让边上我来拍照，这个。这边不是掉了，那就跳到那边吗？边上。大狮子，对，站在这上面，站，肯定是别的动物的。大狮子，你太紧张了。我的狮子，我可是前面狮子。起床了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起床了，起来了。你叫他过来。这是，不是被蚊子打。老虎，宝贝。老虎，爸爸，老虎，你说嘛？老虎。老虎，看到老虎了没有？看到老虎了没有？看轮胎，这是轮胎，水里的轮胎。看老虎，看没有？那个胖老虎，哎，母老虎要胖一些哦，母老虎要瘦一些。老虎，没有了，我们要踩老虎啊！
看到了吧？看到没？他说他要上去了，不上了。那个棕熊下面，它都是要吃的，它是。我们后排它把你的挪一扔就开始。哦，它那还有个挪。他说放肆了，你走开。
看到没有？不要，你不能摸噻，知道不？妈走，你还看什么看嘛？他在那喂瓜子，看嘛，看嘛，他在喂瓜子。瓜子啊！看嘛，他在喂瓜子。爬上去了，你看，哦，爬上去了，你看，哎呦，Thank you.
黑颈鹤，它叫黑颈鹤，你看，不是，它叫丹顶鹤。